欢迎收看神秘文怪事，大家好，我是团长。没有订阅的朋友，请按下订阅按钮，谢谢大家。加入我们优秀神秘文怪事团，拜托大家用力按下订阅，拜托大家。大家可留言告诉我。各位优秀神秘文怪事团团员，大家好，感谢团员新进团员耐心等待，再次感谢所有团员支持本频道。影片中英语翻译中文不容易，本频道制作不容易，拜托大家帮忙加入。今天故事开始前，先提醒大家，影片最下方神秘文怪事订阅键定下去，用力按去下，请订阅，请帮忙一下，请拜托帮忙一下，谢谢大家。介绍更多好朋友加入神秘文怪事。我上一集影片讲到，捉迷藏变死亡游戏，两少女浴血逃亡，背后受高人操控一切。没有看过新朋友，我建议先看上一集。我把上一集影片放在说明栏。今天让我带你们进入今天的故事吧。你回到1970年代的日本，位于日本本州富山县于津市的一处温泉旅馆。据传这里的温泉具有疗效，甚至还有了药石之水的美名，曾经风光一时，但没想到却因为意外让一切都变了调。旅馆在1982年倒闭之后，建筑物呢没有拆除，就留在原地，甚至变成了废墟，更有许多超自然现象的传闻，这也吸引了许多人，纷纷来到这个温泉旅馆要来试胆。然而他们真的看见了难以解释的现象吗？而这样的声名大噪也吸引了两位年仅19岁的女学生，她们相约要在休假的时候前往这间旅馆来探险。但是奇怪的是，她们竟然从此音讯全无。难道是遇到了什么你我都难以想的意外吗？牛の首って知ってる？牛の首。この世で一番怖い怪談話。聞いた人全員呪われて死んでるんだ。这是2022年2月在日本上映的恐怖電影《牛首村》。电影情节中所提到的牛首村是真实存在的恐怖景点，还被日本称为最凶猛的地方。このホテルでは経営の奥に自殺したオーナーやプールで溺れ死んだ小学生の霊が出ると言われています。电影里说的这间旅馆是位在日本本州富山县于津市的平野饭店，因为当地有著名的温泉，因此吸引许多观光客和在地的民众前往泡汤。而传说这个地方是因为曾经有药师如来佛托梦给当地居民才被发掘的，有一说是这个泉水能够治疗皮肤病、胃肠疾病等等，因此有了药师之水的美名。1970年代，有人在这儿新建温泉旅馆。有一个温泉旅馆名叫平野矿泉，这是一个弱盐天然温泉，水温常年为18度。这座温泉旅馆的建筑共有8层楼高，面积为3300平方米。在30多年前，平野矿泉是一个颇具规模的温泉旅馆，当地人都知道这个地方。当年的平野矿泉可谓辉煌一时，在里面除了有温泉和客房，还有餐厅、咖啡厅、舞厅和游泳池等。富山县虽然人不多，这里却挺有人气的。原本生意兴隆，还能带动当地观光的平野温泉饭店，在1980年代却传出了意外事件。1980年的时候，老板派人对旅馆内尼斯湖乐园泳池进行过改造，然而就在改造完成后不久，就有一位小学生在泳池内不幸溺亡。这件事情在当地传开后，大家就很害怕，觉得那个地方不干净。经过这次的事件，平野温泉饭店的生意开始一落千丈，大家转而去附近的金太郎温泉和天神山温泉，最终导致平野温泉经营不善，而在1982年宣布倒闭。虽然说旅馆已经倒闭，然而该建筑一直没有被拆掉，直到现在依然保留着。多年来，当地就一直流传着各种平野矿泉的都市传说。有传言说，这家旅馆的老板因为倒闭而上吊自杀。饭店倒闭，闲置的空间一度成为不良少年的聚集地，后来则变成了废墟，也于2007年登上日本废墟刊物。还有传言，在老板轻生后，平野温泉饭店常有人看到有小男孩或是老板的灵魂徘徊在饭店里，因此这里也成为许多想冒险、想试试胆量民众的首选。加上饭店结构和断电的关系，即便大白天，内部看起来也相当阴暗。被开手电筒看得清楚，你饭店内部的墙上被画满了许多奇怪的涂鸦，物品也散落一地。而在2022年，
一位在网络上自称光主任的网红，和朋友也想一探究竟，没有想到拍下了这样的画面。慢动作再看一次，在楼梯下方突然出现跳跃的双脚，一瞬间后突然又消失在画面上。这个画面到底是什么呢？无法得知。但其实来这里探险的人不计其数。时间要拉回更早的1996年5月，两个年轻女孩惠美预计约好要一起到距离家65公里外的平野矿泉饭店。2人はそれぞれの家族にこう伝えた。壺の高専に肝試しに行ってくる。两个女生是高中同学，当年她们都才19岁。两个人带着手电筒，还有抱住满满的好奇心，开车开始他们期待已久的奇幻旅程。但说也奇怪，这两个前往平野矿泉探险的女生，从此之后音讯全无，连人带车全都人间蒸发。2天后，心急如焚的家属打电话向警方报案，警方也驻守开始侦办。接着富山县警方就出动警力对平野矿泉内部以及周边地区展开搜索，警方一度怀疑两人可能发生意外坠入了悬崖。当地的救援队也加入搜救行动，但始终没有传出任何消息。当时开始有人推测，他们是否被当地不良少年给杀害，或是在平野矿泉遭遇了什么难以解释的现象。更有因事发地是知名的恐怖灵异地点，而猜测少女是在试胆过程中遇见了灵异现象，没办法再回到原先的生活中了。而两个女孩消失的事件原本只是地方都市传说，直到后来变成了全国的都市传说。尽管被大篇幅报道，但就是没有人知道他们的下落。但是警方向大众公开的内容是没有任何斩获，也没办法提任何有用的讯息。这起平野矿泉的神隐事件也变成日本最有名的悬案之一。这起事件发生在1996年的5月，这两名女学生的失踪案原本只是地区性的小事，但因为牵扯到了这间温泉旅馆，进一步成为了全日本都在关注的焦点。但是警方在毫无线索之下，到底要怎么找出宛如人间蒸发的这两名女学生呢？这起事件到了2014年出现了曙光，因为有一通神秘电话打进了警局。报案人说，在女学生失踪的那段时间，在他们失踪的那个晚上，曾经目睹了一辆黑色轿车掉进了海里。但如果这个人他真的是目击者的话，怎么会是个18年后才打电话报案呢？难道这中间有不为人知的秘密吗？時は流れ、事件は迷宮入りかと思われたが、事件から18年が経った2014年、警察に一件の情報が寄せられた。実は1996年のゴールデンウィーク頃、海洋丸パーク近辺で車が海に転落するのを見た人物がいるらしいんで。根据警方调查，有3位目击者描述，看到了一辆黑色小轿车掉入海里。声をかけようとしたら、急に車がバックして海に転落した。2人が乗っている車のドアに手をかけようとしたら、突然後ろに急発進して海に落ちた。这3个目击者竟然隔了这么久才报案，让警方直觉这3个人可能跟平野矿泉神隐事件有很大的关联。警方没有排除这3个人涉案的可能，而他们向警方说，当天那辆黑色轿车并不是往前开入了海里，而是倒车掉进海里。后来富山县警方出动大规模人力，在海王湾公园附近一个叫做福木富山港的地方，真的打捞上来了一辆黑色自小客车。在富山县涉水市富山新港岸壁边的海底，捞起一辆锈迹斑斑的小汽车，汽车长期浸泡在海水里，零件已经严重锈蚀，但从部分车体可以看出和当初失踪少女驾驶的是一样车型，并在车里发现有部分人骨。警方马上针对这辆车进行搜查，结果在车上发现一张印有乌夫惠美名字的加油卡，人骨部分检验后也确定是1996年失踪的2位女学生。 DNA 鑑定の結果、失踪した2人のものと特定されたと警察が発表しました。実に失踪から24年が経った後でした。接下来要追查的是这2名女学生究竟为何要坠海，是意外，还是有人刻意制造了这样的假象，亦或是网友揣测的他们其实是碰到了什么超自然现象。但截至目前为止，没有更进一步的消息。而2个女生的神隐事件也让平野矿泉几乎变成一个探灵试胆的热门景点。霊スポット、真っ昼間だからそうでもない感じや。ゲートがありますね。ゲート
ゲートがあって上には行けなくなってる。正因为这栋平野矿泉饭店有许多都市传说，为了安全起见，四周已经围起围篱，也贴上禁止入内的警告标示。目前也计划大规模拆除，但大家对这里的好奇心却有增无减。都市传说依旧继续流传，成就是否背后都有外星助力，留给众人想象空间。虽然难以置信，但在科学家让这起世纪悬案多了分想象空间，留给众人想象空间，或许人类就能解开许多难解的谜团，也留给团员无限想象，埋藏着无数科学难以解释的神秘事件。在这里，人类显得渺小又无力，背后的谜团让人想不清也猜不透，是否有未知力量的助力还有待解答，是真是假只能说信者恒信了。至今仍是人类想要解开的重大谜团，许多人还是选择宁可信其有，请大家自行判断。希望您会喜欢今天主题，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对这些的看法。大家帮我按赞订阅开小铃铛，谢谢，感谢收看，下次再见。